在里头呢，就是杜文泽身边的麻雀友常常陪他打麻将。其实杜文泽跟梅西是没有关系的，他们只是喜欢去他的那个咖啡店打麻将。我在这个麻雀王呢，就是扮演一个命理师。看我造型就懂了，是因为马贼啊，一直吃很多的功能。我在麻雀王客串一个角色，麻雀王高手。我们在电影里面饰演中国很厉害打麻将的麻雀高手。这个角色就是杜文泽，这个就是雀。就有空的时候就跟他一起打搓搓麻将。谁是麻雀王？我是麻雀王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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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